跟大家介绍一下，韩服这一周又出了一个全新的复刻车种，终于哈，万众期待的舒适 SR。那这一台呢，也是放在商店做购买的，然后它卖的是12800，跟尖峰一样的价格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基本数据：1010、1224、1037、890，还有700。啊，童年回来了。舒适 SR 出的时候就是跑跑最红的时候，那个时候 TSL 什么东西都全部还在。好，那我们一样呢，是把它上了加工厂之后呢，它的数据又变成1055、1274、1037、1010，还有小雨吉祥780。那我们先看一下外观了，外观其实就完全没差，这个经典的变形加速就很漂亮。好，那我们就一样试跑一下我们的高速。这个黄喷配痞子妹的舒适 SR 就是那个江振宇那一年来台湾打 TSL 的时候用的装备，然后他也带给他至少带给我很多震撼，然后跑了好多台服那个时候根本没有的记录。手感好好，玩棉花糖的这个手感就是最好的，跑得好舒服、哦，它比尖峰手感好好不少。尖峰已经算是手感很好的一台车了，但是舒适就很明显比它软很多，而且也很适合脱漂。说实在话，它原本就是一台设计的非常良好的车。哇、哦，这变形加速真的好好看，我就是最喜欢舒适。现在应该有很多人不知道什么叫五大正规车了，舒适、合金、爆裂、马拉松还有尖峰。五大正规车第一台会出的通常就是舒适，然后最后一台出的就是尖峰。五大正规车最强其实是尖峰。这么天没撞，天哪！这个车我没有跑得很好，可是手感真的很好，手感真的太好了。我好几个地方感觉我快撞了，都没有撞。再测一下重心好了，来试试看。重心普通。普通。今天的重点呢，其实不是测重心，我想复刻一下以前的一些经典跑法。以前这个装扮就是将军以前的那一种装扮，他以前就是一个黄喷，然后一个痞子妹这样跑。那个时候真的超喜欢他的。然后他那个时候啊，以前的跑法全部都是走右边，他是第一个走左边的。他 TSL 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台韩明星表演赛，他第一次走左边就是他走的，这个是一个经典路线。那个时候真的带给我超大震撼，原来路可以这样跑，而不是只有一条的。它影响我很多啊！我之后在跑一些比赛路线会那么奇怪，就是因为看了他那个时候的路线跑的，我才觉得说，哦，原来地图不是只有一条路。你看，就这个，我找到影片了。你看，那个时候所有人都走右边，只有他一个走左边，我就觉得，其实两边也没有速度，也没有差很多。而且很帅，这主要是很帅。然后这个影响我很多，我以后才会走那么多很奇怪的路线。我再找一下还有没有别的。我记得还有一个坐标，这个坐标区啊，所有人都走左边，就他自己一个人走右边。
这个对我影响也很大。然后这个金大坚啊，这个金大坚你们知道是谁吗？这个金大坚就是那个。这个就是那个时候一起来台服比赛的金大坚，所以那个时候朔月是我们领队嘛，朔月有去，然后让我看到金大坚，他们有打招呼。我的跑跑生涯有两个影响我很重的人，一个是韩服的那个江振宇，然后另外一个是台服的 Vic。啊，还有一个应该算是欧文，那个时候我很喜欢看他直播。那个时候 SR 的时候，应该只有他在开直播吧？他跟小草两个开直播比较有人看。然后我很喜欢看他直播，他那个时候还不能脱漂，但是他有一些弯会带有一点脱漂的感觉。然后我就开始学起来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其实 SR 末期 ZC 初期的时候，那个时候跑风就有一点受到他的影响。然后 Vic 是因为我很喜欢 Vic， 所以后来的劣质什么的，也有一部分是受到他的影响。好，我们先试车。实战，走右边，留两下，让七嘛，哎呦。我在小丽，你看现在走右边算正常跑法，以前不是啊，以前左边才正常。然后破碎也是走左边才正常。在房间，这起跑真好快啊！以前也是走右边才正常，现在这里大家要走左边。以前还没有走这个冰块上面。队友很猛，队友在扛着我，不能拖累他。那怎么回事？你看，所有人都走左边，现在。不要去停我车啊！哎呦，受不了了！又帅又强，在复刻车。跑稳一点，都没用 SR 跑过这些图。
这边有个断线的，可恶，只能玩一场。来，能满吗？能满吗？满了。哦，队友掉嘿嘿，啊，手感真好，好喜欢这台车啊！啊，做个结论哈，这台舒适 SR复刻版呢，我个人非常喜欢，非常非常喜欢。虽然说数据可能跟尖峰 SR 差不多而已，但是我个人会更喜欢舒适一点。除了它的手感好之外，更多的是回忆的加成吧。这台的确是回忆满满。到时候台服如果出了，我是觉得大家也可以去考虑买一下，因为应该也会跟韩服一样放在商店，只是价格是多少我就不清楚啊，但大家可以考虑一下，至少是我的回忆啦，我很喜欢这台车。好，这一集大概就这样。